香港亚洲时报网站10月11日刊登题为《特朗普的对华关税不会让美国再次伟大》的文章，作者是奈杰尔·格林。文章摘编如下：作为其让美国再次伟大竞选活动的一部分，特朗普呼吁对中国制造的商品征收60%的关税，对从其他国家进口的商品征收20%的关税。他的理由似乎很简单，关税将增加美国就业机会，减少联邦赤字，降低食品价格，甚至产生收入来补贴儿童保育。但这位前总统所谓的万能贸易解决方案，从根本上讲就是有缺陷的。特朗普提议的关税背后的一个核心承诺是，通过提高外国商品的价格来激励企业在国内生产，从而让工厂工作岗位回到美国。从理论上讲，这听起来很有吸引力，但现实要复杂得多。事实上，历史表明，关税很少能为工业部门带来长期的就业机会。跨境到现在来看，特朗普提出的对中国制造商品征收60%关税的提议，并不会阻止美国公司在国外寻找更便宜的替代品。全球供应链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灵活，许多美国企业会简单地将采购转移到越南、印度或墨西哥等国家，以避免支付新的60%关税。因此，对中国征收关税不会让就业岗位回流美国，而很可能只是让就业岗位转移到其他地方。特朗普关税计划的另一个重大缺陷是，错误地希望关税能降低美国食品价格。从根本上讲，关税是对进口商品征收的税，而这些税收的负担几乎总是落在消费者头上。此外，对各种进口产品征收关税将影响无数行业，从科技和汽车再到建筑和消费品，许多依赖进口零部件的美国公司将面临成本增加，从而导致美国产品在国内价格更高，在国际上竞争力下降。这可能会迫使公司提高价格，减少投资，甚至裁员。最终，美国消费者将率先承受特朗普提议的关税带来的更高成本。更广泛地说，特朗普的关税计划还有可能破坏全球贸易网络的稳定。如果关税导致美国物价上涨和经济增长放缓，消费者将减少支出，公司将减少投资，整体经济活动也将收缩。贸易战是一场零和游戏，没有哪个国家能通过扭曲自由贸易真正获胜。相反，历史表明，贸易战会导致长期的经济痛苦和外交冲突。美国牵头的放弃多边贸易协定并转向高强保护主义的做法，最终将导致全球经济更加碎片化，更加不繁荣。